为什么油车一涉水就趴窝，而电车却可以当船开？特别是宝马，只要水深超过轮毂，敢开进去就必定趴窝，而电车哪怕积水漫过前，挡风玻璃依然能开起来。其实很多人对电车的误解就是底盘泡水直接报废，但实际情况是油车到了一定水深就会头重脚轻的浮起来，导致发动机进气口灌水趴窝。而电车因为自重更大，能够在更深的水域涉水，并且电车压根儿没有发动机，所以不存在进气口进水趴窝问题，并且电车的动力电池跟电机具有一定的防水性。仰望 U8 就是个很好的例子。